我经营了安养院有30年，在台湾被人家这样掏给你，真的是不好做了。所以我去年大病了一场，足足住了1个多月，快去见他了。那时候我就打算退休，刚好那时候我都会去做医美。那因为我年纪已经60岁了，所以说我大概1、2年我会做1次医美，不然的话的较歹看。那再上我生病，所以说一直脸都垮下来。刚好这个因缘际会，我的好朋友苏林经理跟秀秀顾问，他就介绍我用的生力。那我觉得说，如果我不用再去忍受那种打斑啊，那种啪啪啪啪啪啪，你知道吗？打了会哭呢。跟医生说，你带着我靠，快过来！这个就是去做医美的那个，他吃麻药，他有吃止痛药，还要上麻嘞。啊，好痛好痛好痛！所以说，那我现在到现在是用3个月，就是我的效果，所以我非常感恩生力，谢谢。